安生了几天，俄罗斯空天军又挨打了。一架图22在距离俄乌前线400公里外坠毁，乌克兰称对该事件负责。英国最新主战坦克挑战者3首批出场，英媒称其为最致命的武器。俄罗斯誓要拿下哈尔科夫。乌克兰自研火炮即将量产，台湾采购反无人机系统，伊朗即将获得苏35。我们一件一件来说。首先来看看我们今天的头条，一架俄罗斯空天军的超音速轰炸机图 22M 在克里米亚以东俄罗斯南部的斯塔夫罗波尔坠毁。后来有照片显示，这架战机的残骸掉落在一片油菜花中。不得不说，俄罗斯的田园风光确实挺不错的。由于油菜花的缓冲，4名驾驶员2名幸存，已经被送往医院了，1名失踪，现在俄军仍在寻找他的下落。而在这架图 22M 坠毁之后呢，俄罗斯媒体立刻宣称这架飞机是因为机械故障导致坠毁的。然而乌克兰方向呢，马上就宣布对此事件负责。同时乌克兰情报局还发布了一段视频，视频可能是一辆防空系统的指挥车内拍摄的，一名乌军指挥官和2名防空系统驾驶员正在操控防空系统。按照乌克兰对外情报局的意思，正是他们击落了这架图 22M。同时该部门还表示，这次击落图22的手段呢，和之前击落 A50 的手段相同。这可谓是一条重磅消息了，无论是之前的 A50 还是这次的图22，其事发地点都距离俄乌前线300公里开外。按照公开情报，乌克兰目前所掌握的最先进的防空武器应该是美国的爱国者防空系统以及德国的鸢尾花导弹。就算是射程最远的爱国者 3MSE 型，射程也没有超过200公里。同时还有一些乌克兰媒体声称，这次击落的图22的是经过乌克兰改装的 S-200 防空系统。S-200 是苏联在上世纪70年代推出的一系列防空导弹系统，其中的 S-200D 型号射程可达300公里，但是由于其雷达型号老旧，因此该导弹的制导精度并不高。好在苏联时期呢，曾制造过大量的 S-200 导弹，因此在苏联解体后，乌克兰是拥有数量庞大的 S-200 的储量。但在2013年，乌克兰退役掉了最后一辆 S-200，而在俄乌战争后，由于缺乏防空火力，乌克兰是重新启用了一批。大兵认为 S-200 系统300公里的射程，距离本次事件发生的400公里还是有一定差距的。4月18号，挑战者3坦克的第一辆原型车在英国特尔福德的 RBSL 工厂离开生产线。英国国防部长格兰特·沙普斯参与了揭幕仪式，并且表示，在一个更加危险的世界里，英国面临的威胁越来越大，对挑战者3的需求势在必行。未来这种坦克将成为英国陆军作战的核心，并将成为英国威慑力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作为英国陆军的主战坦克，挑战者3将至少服役到2040年。根据英国国防杂志的爆料，挑战者3坦克的特点是更加强大的装甲和火力。在火力上最显著的改变就是把挑战者2饱受争议的 L30A1 120毫米线膛炮换成了豹2同款的 L55A1 120毫米滑膛炮。而在防御方面呢，新型复合装甲的具体信息尚未公开，只知道采用模块化设计，外层装甲名叫做 EPSOM， 内层装甲名为 Fareham。在主动防护系统上，有消息称挑战者3将装备梅卡瓦同款的战利品主动防御系统。该系统呢，能够通过雷达快速识别飞行物，并通过爆炸产生破片，将其提前引爆。面对反坦克导弹和火箭弹时，效果比较好。大兵认为，虽然挑战者2和豹2 A8 艾布拉姆斯并称北约3大主战坦克，但从实际表现和测试数据上，挑战者2和后两者的差距较大。所以呢，在挑战者3上，英国和德国在多个方面进行了较为深度的合作，比如莱茵金属和贝仪系统联合创办的工厂。总体来看呢，挑战者3其实和豹2 A8 非常类似，比如相似的机动速度、相同的主炮。这标志着面对俄罗斯的威胁，北约内部成员不得不摒弃前嫌，加速推进军事一体化的进程。接下来我们再来把视角转向俄罗斯。2024年4月19号，外交部长谢尔盖·拉夫罗夫接受俄罗斯卫星通讯社、莫斯科政府电视台和共青团真理报广播电台的采访时说，哈尔科夫市对俄罗斯有非常重要的作用。这什么意思呢？按照拉夫罗夫的说法，
乌克兰能够利用哈尔科夫使用无人机袭击俄罗斯境内目标，所以为了保证俄罗斯的边境安全，俄罗斯下一步必须拿下哈尔科夫。俄罗斯国家电视台主持人奥尔加·斯卡贝耶娃在4月19号的一次演讲中，将俄罗斯对哈尔科夫州的无人机和导弹袭击视为俄罗斯对乌克兰去军事化的一部分。这表明克里姆林宫正在通过媒体力量，以保护俄罗斯公民为理由，为即将在哈尔科夫州展开的新战斗铺平舆论基础。包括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内的乌克兰官员最近也同样指出，俄罗斯的夏季攻势旨在夺取哈尔科夫市。泽连斯基在4月19号在乌克兰北约理事会上发表讲话，重申乌克兰至少需要7个额外的爱国者防空系统，来防御俄罗斯正在进行的导弹和无人机袭击行动，并且呼吁西方国家履行向乌克兰交付100万枚炮弹的承诺。泽连斯基补充说，远程导弹和火炮系统对于提高乌克兰的远程打击能力至关重要。乌克兰需要足够数量的战斗机来对抗俄罗斯空天军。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表示，在乌克兰北约理事会会议期间，几个北约成员国做出了承诺，即向乌克兰提供额外的防空、火炮、精确打击弹药和无人机，但具体型号和抵达乌克兰的时间未知。大兵认为，在当前的情况下，西方的军援对乌克兰来说是尤为重要。目前由于远程防空火力的缺乏，俄军可以大量使用战斗机投射大量的滑翔炸弹，比如 FAB 系列。这种由航空炸弹改造而成的滑翔炸弹价格便宜，易于制造，而且威力巨大，对于乌克兰的地面防御工事有着极大的威胁。在恰西夫亚尔，俄军每天都要投射数枚滑翔炸弹，给乌军造成了很大的麻烦。再来看一下战线，在4月19号的战斗中，俄罗斯军队最近在恰西夫亚尔附近推进，俄军的主攻方向在博赫达尼夫卡西南部，已经接近恰西夫亚尔城区，即将开展巷战。而在卡利尼夫卡同样有俄军活动。大兵认为，俄罗斯想通过多个方向的进攻分散乌克兰在恰西夫亚尔的兵力，以寻找突破口。有消息称，俄罗斯计划在5月9号俄罗斯胜利日之前拿下恰西夫亚尔主城区。而在恰西夫亚尔附近俄军同时在3个村庄发动进攻，包括夺取了 T0504 高速公路和顿涅茨克顿巴斯运河，意图削弱俄军在战线横向移动的能力。根据俄罗斯媒体报道，目前已知的俄罗斯第11 VDV 旅、第331 VDV 团负责在侧翼进攻，而正面的则是俄第200摩托化步兵旅、第150师的102摩托化步兵团。虽然取得一定进展，但俄罗斯的损失也是巨大的。根据乌克兰国防部的统计，俄罗斯南方集团军在最近加强的机械化攻击中损失了大量装甲车。最近几周，俄罗斯南方集团军在塞夫尔斯克、恰西夫亚尔和库拉霍沃方向可用坦克数量已经大幅减少，不到650辆。为此，俄军已将预备队投入战斗。根据公开信息，俄罗斯南方集团军的装甲力量储备已经不到1850辆了。大兵认为，俄军虽然近期损失巨大，但凭借其巨量的装甲库存，这些损失是难以延缓俄军的进攻进度的。2024年4月18号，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宣布，乌克兰国防工业计划在本月制造10辆 2S-22 自行火炮系统。他还补充说，5月份将进一步交付。在宣布这一消息之前乌克兰此前曾表示，每月可以生产8辆该火炮系统。2S-22 是乌克兰军队为了纪念独立27周年而推出的一种新型国产6x6 155毫米自行榴弹炮，在2018年8月24号举行的乌克兰阅兵式上首次亮相。该火炮系统可以发射155毫米北约标准炮弹，射速可达每分钟5发。它在乌克兰的炮兵能力中发挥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在战斗中具有强大的火力和灵活性。乌克兰利用 2S-22 榴弹炮加强其炮兵部队在远程交战中对敌对目标提供战略优势。这种榴弹炮的引入使乌克兰减少了对外国军事装备的依赖，同时还促进了乌克兰国内国防工业的发展。大兵认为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想要适应长期的消耗战，势必要有一个强大的工业体系，而 2S-22 的加速量产代表了乌克兰政府在这方面的努力和决心。拜登爆出惊人的家庭黑历史。4月17号，美国总统拜登在匹兹堡的联合钢铁工人总部发表讲话，表示他的舅舅安布罗斯·
芬尼根中尉的遗体之所以没有找到，是因为西南太平洋有很多的食人族。原句如下：我叔叔，他们叫他安布罗斯，后来他成为了陆军航空队，那时候还没有空军，他驾驶那些单引擎飞机在战区上空进行侦察，但在新几内亚，他的飞机被击落，美军从未找到尸体，因为在新几内亚的那个地区曾经有很多食人族。真的，此话一出立刻引发热议。首先发生的是美国国防部，他驳斥了总统拜登的说法，并且表示根据战俘及失踪人员管理档案显示，安布罗斯生前呢是美国陆军航空兵的一名中尉机组人员，他所搭乘的飞机并非是被敌方击落，而是因为发动机故障坠毁，但没有任何证据表明安布罗斯是被食人族杀害或者吃掉的。至于事件的真相到底如何，恐怕已经无人所知了。但大兵认为考虑到拜登总统的健康状态，其发言的可信度较低。4月19号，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参观了位于鄂木斯克的坦克制造工厂。根据现场视频，该工厂正在大批量的生产 T80BVM 坦克。根据俄罗斯媒体消息，绍伊古在参观时发怒了，表示当前坦克的生产速度太低了，要求工厂及时采用3班倒的生产模式，每个月的坦克产量要大于30辆。T80BVM 是 T80BV 坦克的现代化版本，其战斗力得到显著提升。值得注意的是，改进了包括更强大的燃气涡轮发动机，以提高其在各种地形上的机动性；炮塔和船体上的加固钢丝龙装甲，以增强对 RPG 和无人机的保护；以及 Velenos 反无人机电子干扰系统。该系统呢带有2个全向天线，能够抑制半径600到1000米内的无人机。此外呢 ，T80BVM 还集成了升级的火控系统和夜视设备，比如 EPN96MT 热成像瞄准器，可以增强弱光条件下的能见度和瞄准能力。大兵认为，绍伊古如此急迫地要求工厂增加产量，透露出3个信号。首先是现在俄军的装甲力量损失极为巨大，不是指冷战老兵 T72， 而是指更为先进的 T80 和 T90， 因此俄罗斯必须加速生产此类的先进坦克，以补充其库存。同时呢，之所以不去生产 T90， 而是生产 T80， 主要还是因为 T90 工艺较为复杂，产量难以增加。目前俄乌战场对装甲数量的要求远远大于质量，毕竟无论是 T72 还是 T90， 挨上一枚155或者反坦克地雷都要躺。最后一点就是俄罗斯开始重视装甲的反无人机功能，无线电干扰装置以及笼式装甲已经成为这批新坦克的标配了。西班牙军队将进行现代化改造，并购买额外的 NSAMS 防空导弹系统。西班牙政府宣布与挪威的公司 KONG-SBERG 达成了一项价值 4.1 亿欧元的协议，以现代化和购买额外的 NASAMS 防空系统。西班牙军备总局在2024年4月19号宣布了这一消息。NASAMS 可以翻译成为挪威先进地对空导弹系统，以下呢就简称为挪威导弹系统。该系统呢将4枚 AIM-120 中程空对空导弹和2枚 AIM-9X 响尾蛇导弹改装，并且合并装备在一台发射器中。该系统可以使用悍马装甲车作为移动平台，其普通版本射程为30公里，增程版本为50公里，雷达最远探测距离为120公里。目前总共有7个国家使用了挪威导弹系统，包括美国的首都区域防空系统、挪威、芬兰、西班牙、丹麦等国。台湾也计划于2024年向美国购买24套该系统。大兵认为，欧洲国家采购短程防空系统是对俄乌战争外溢的担忧的体现。但从目前来看俄罗斯的远程空袭主要是通过无人机来实现的。如果使用防空导弹来拦截无人机，其成本过大，难以长期维持。根据伊朗媒体的消息，伊朗将在4月的最后一个周从俄罗斯接受24架苏35战机。苏35呢是俄罗斯的4代半多用途战机，可以携带包括口径巡航导弹在内的多种俄罗斯先进导弹。在俄乌战争中，大约有7架苏35坠毁。在2023年，伊朗国防部长阿什蒂亚尼宣称，因俄国不愿意提供技术转移和后勤维修，伊朗决定放弃采购苏35 SE 战斗机的计划。但随着哈以冲突的扩散，伊朗伊斯兰共和国空军开始重新考虑采购苏35了，以换取进一步向俄罗斯交易弹药、无人机和弹道导弹。
伊朗国有媒体塔斯尼姆通讯社在不久之后证实了这条消息，但并没有透露这笔消息的具体情况。大兵认为，在这个敏感的时间点，伊朗获得苏35，其背后可能表现出由于以色列和伊朗关系的恶化，伊朗不得不接受俄罗斯的某些条件，以尽快的换取苏35，迅速增强其空军实力。但作为4代半战机，仅24架苏35依旧无法同以色列抗衡，最多只能算是威慑。对此，各位有什么看法？欢迎发在评论区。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我是大兵，我们下期再见。